不行，我得换个方向。这家伙的主意又翻了，思想把肉藏起来自己吃，我倒要看看你把肉藏哪里。送给乔一辉，看看他收拾自己。我把周围再收拾一下，今天这盘的也太完了。我只是人。不要高兴，别以为我会看见。怎么了？你这人吧，一会儿过来都是